周二国际油价重挫超 7%， 欧佩克减产令还未实施，美国与俄罗斯跌天量产能已经让油价跌穿了欧佩克大会前创下的年内跌点。截至收盘 ,WTI, 一月原油期货收跌 3.64 美元，跌幅 7.30%， 报 46.24 美元每桶，创2017年8月份以来新低。布伦特二月原油期货收跌 3.35 美元，跌幅 5.62%， 报 56.26 美元桶，创近四个月低点。全球经济增速放缓下的供需失衡是导致国际油价大跌的主要原因。经合组织 OECD 周二发布的报告显示，大部分 G20 国家经济增速三季度出现不同程度回落，其中包括澳大利亚、印度、加拿大、俄罗斯、美国和欧盟。土耳其、日本、德国和意大利出现 GDP 环比负增长，墨西哥、南非、法国和英国经济增速加快，而印尼和韩国增速保持不变。从10月创下的四年高点算起， WTI 原油已经下跌 38%， 不仅完全回吐了今年前9个月的涨幅，还倒贴近 20%。 北海布伦特油近两个月回落 34%， 年内累计下跌近 10%。 美国页岩油日产800万桶，美国的页岩油如今变得势不可挡。可以说页岩油的出现改变了美国乃至全球原油供应格局。2009年起，随着美国页岩油进入商业化开发阶段，美国原油的产能随之大幅增加，对进口的依赖逐步下降。2014年8月，美国从欧佩克进口的原油数量仅占原油进口总量的 40% 左右，创1985年5月以来的最低点。当时以沙特为首的石油输出国组织为了市场份额维持原油产量，造成产能严重过剩，国际油价18个月内从107美元每桶跌至27美元每桶，下跌近3/4。如今这一幕似乎又在重演。美国能源信息署 EIA 最新公布的报告显示，美国能源信息署 EIA 周一17日公布的数据显示，美国七个主要的页岩油产区年底产量预计将超过每日800万桶，而全美日产原油总量已经达到了1170万桶，超越沙特和俄罗斯，成为全球最大的原油生产国。美国原油库存处于年中高位附近，上周 EIA 公布的数据显示，截至12月7日当周，美国原油库存减少 120.8 万桶至 4.42 亿桶。不过本周这一数字可能会出现大幅上升。能源数据供应商 James Gate 表示，俄克拉荷马库欣地区原油库存在12月11日至14日期间涨超100万桶。美国的原油储量也在大幅增长。2017年美国原油储量新增64亿桶，增幅 19.5%， 达到392亿桶，创1970年以来最高纪录。今年可能更进一步，美国内政部12月初宣布，在德州和新墨西哥州交界的二叠纪盆地 Permian Basin 又发现了一块可能是全美迄今为止可探明储量第一的油气田，那里蕴藏着463亿桶原油和281万亿立方英尺的天然气，相当于新增探明储量263亿桶石油。即将离任的美国内政部长金克 Ryan Zink 直言，这是提前送给美国能源行业的圣诞礼物。按油价为60美元桶的价格来计算，两年时间美国石油财富又额外增加近 1.6 万亿美元。按照现有的产油速度，这块二叠纪盆地的油气田理论上可以保证美国在未来50年不断油。美国12月8日当周实现进出口原油制品21万桶日，近期15年来首次成为进出口国，距离特朗普提出的能源独立的目标更近了一步。2018年至今，美国的平均净进口量为310万桶日，降至历史低位。2005年美国曾经创下日均进口1400万桶原油的历史极值。
俄罗斯12月产量创历史新高。12月7日，欧佩克第175届年会迎来好消息，各方最终就减产达成共识。欧佩克家将从明年1月起减产了20万桶日，欧佩克产油国将分担减产份额的1/3，即80万桶日，非欧佩克国家将分担剩余减产份额，即40万桶日，其中俄罗斯将减产约23万桶日，各方将以10月产量为减产基准，并在明年4月再次评估减产效果。从目前的情况看，在减产协议实施前，油价很可能要在下一个台阶。分析师对全球经济放缓表达了担忧。瑞穗证券 Mizuho Securities 首席原油分析师桑基 Paul Sankey 认为，欧佩克对于明年新增130万桶日的市场需求过于乐观，如果需求减少了，减产协议于事无补。数据显示，12月前两周俄罗斯原油产能已经上升到了1142万桶日，创历史新高。10月俄罗斯的日均产量为1141万桶，减产协议基准11月为1137万桶。俄罗斯在欧佩克达成减产协议中做出了巨大贡献。起初，俄方在减产配额问题上态度异常强硬，让沙特能源部长法利赫 Call it a fog 一度认为协议无法达成。最终在减产协议中，俄方的配额较原先的底线15万桶日增加近 50%。 俄罗斯能源部长诺瓦克 Alexander Novak 12月11日表示，从明年1月起，俄将先从日减产5到6万桶做起，逐步达到减产协议要求的水平。他曾暗示，与中东国家不同，冬季俄罗斯减产将面临巨大困难，极寒天气条件下控制产能将对油气田设施造成损伤。美国能源信息署 EIA 此前大幅下调了2019年的油价预期，预计2019年 WTI 原油平均价格为 54.19 美元桶，前值 64.85 美元桶，布伦特原油平均价格为61美元桶，前值为 71.92 美元每桶。信用及宏观经济环境测评服务公司 Fitch Solutions 发布报告指出，对于石油市场来说，2019年仍将是动荡的一年，全球经济增速放缓的压力正变得越来越大，或压制市场需求，引起进一步的供需失衡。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哎哟。